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拉老师。好，我们终于等到了《圣女是个 Lilo》的游戏啦。那我在12月24号早上的时候拿到《圣女是个 Lilo》的典藏版，然后我已经开箱给大家看了。然后现在我在玩的时候已经是12点了，毕竟明天放假嘛。因为现在是12月25号，祝大家圣诞节快乐啊！好。然后大家应该看到我粉，如果大家有看我粉丝页的话，有跟朋友，等一下，有跟朋友一起交换礼物，边缘人也有朋友可以一起交换礼物，难过想哭，哎呦，昨天外面这么吵，哎，等一下 ，OK， 好，这款游戏可以弄摇杆玩，所以我现在是用摇杆玩。哎，等一下，我用摇杆没反应，因为我没插，不好意思。好了，然后这款游戏你可以用那个耳机玩会比较好。那我现在是用，我今天是用那个喇叭，所以下次再用耳机玩。哎呦，这款游戏真的等很久，之前啊，他们说要把《圣女之歌一》跟二重新配过音，但是我一直等不到他们，不然其实我应该之前就会录《圣女之歌一》跟二了。OK， 特拉希尔，迷幻世界树。人们惯之称为精灵的原乡，对精灵而言，生命、脉动、乐园，意思来自这相同的语言。特拉希尔从天中之中拔地而长，在新生的世界，借由风雨水再次孕育了广汉无际的特拉希尔树海，救世主的后裔环绕树海建立七大聚落，世世代代阻止来自世界尽头的灾祸。这群人被称为伸手者。哦，好感动哦。
困，说什么监视鹿狼群动向，结果连个鬼影子都没看到，我们也该回家了吧？我记得，好，我讲话了。我记得语音有日文跟国配、中文配音，可以调吗？还是像做中文配音？乱来！你当我们巡逻只是随便绕绕？天舟祭就快到了，可不能在这种时候出什么乱子。如果鹿狼和以前一样安分，只待在森林里的话，又另当别论。哇，他下面那些包，偏偏这一次就不安分啦！瓦英，臭瓦英，你最好是一脸不在乎的样子啊！放心放心，天塌下来还有我挡着呢。就凭你这弱不禁风的样子，挡得住吗？被一只小毛虫说弱不禁风，哼，可真是毫无说服力啊。你怎么不去找棵树撞了死一死啊？好了，你们两个成天吵吵闹闹，怎么很希望聚落被入侵是不是？其实我想要先玩日文配音的，如果我知道怎么调成日文配音的话，我再录一次，所以基本上这款游戏我会玩两次。没有啦，而且现在他说圣女之歌利落，风雷团队是说他们是才章节更新制的，所以是一张一张开始游玩。那你有买？好像是买，你有买序号的话，通常，后面的剧情都是免费的。对，那个，老大，我们知道你为了鸡舍的事情在心情不好。哼，那可害我赔大了。啊，讨厌死了！说到那个鸡我就难过，那些鸡本来是养了要留在祭典宰来吃的吧？老大，你家鸡舍是怎样？竟然会被鹿狼攻击了！虽然说闹这么大，只损失几只鸡也算是谢天谢地。哼哼，十天半个月看不到半头，只不过出去喝杯酒倒是给我踏进来，一窝鸡全赔上了。哼哼，差点被我家那头咬死。哪一头？贝卡说的是哪一头啊？还不就那熊婆？熊婆？对呀，对呀。小毛虫，你没看到酒吧大门被踢飞的那一幕，真是可惜哟。哦，又叫人家小毛虫，那一幕是怎样？赶快说啊！那一幕很猛啊！熊婆那天一脚踢飞酒吧大门，然后把人拧了耳朵就拖出去，可真是经典经典呐、啊！瓦音，你也有看到吗？这不是酒，是生命之水。老婆大人，有话好商量啊！毁掉，毁掉，再拧下去耳朵会掉下来。不要用转的。他们在演那个当时的情况。你们两个，真的吗？真的吗？贝卡，你的耳朵可以让我看吗？谁在给我模仿，我就劈下去了。张诺，来，鹿狼，远方传来。啊！熊婆真的发威了！啊！怎么回事？不大对劲。这种感觉，好像是真货哟。你们觉得嘞？是真货就麻烦了。贝卡安全，贝卡队人员戒备。哎呀！要战斗了吗？毛毛会更好，我们下。两个浇水吧。有了。又见。
设定。Go！ 莉莉亚！可以存档吗？不行啊！语音切换呢？我们等下听一下日本话。好，我们等下再回中文。好的，可以切换就好了。语音切换。好，我们听一下日文给大家感受一下。背包，父亲的项链。今年之前有种感应，接下来的日子那样不平静，不平静的。不能成长就是。毛毛雪，毛毛闪耀工厂部，什么游戏啊？系统好，看起来只能读舞蹈，所以我们要应该到某个地方再成长。这边上楼，一冲刺就是。好。可以按上，只有这些讯息都可以按上。哦，有，也要看可以。键盘设置吗？哦，来回嘞，我看一下 ，JK 是攻击的战火，所以 CK 我感觉很多人可以用哦。我现在是玩四创模式，但是面有说 Auto 加 Enter 是全一幕，界面选择后面的NPG Up 跟 NPG Down， 地图切换整体也是用这个，然后有两个人是可以两个人玩，有意思吗？冒险旅程还有好长一段路要走，绝对不是不休息一口气就能搞定的。而且前方究竟有什么未知的挑战和危险，没亲身体验过也是不知道的，难免会有不小心搞砸的时刻。这时候就需要存档功能了。路上会看到许多地方飘着像正向的卷轴，这就是我们记录妙冒险经历的储存点。卷轴大部分都会出现在像营地的地方，但有时候即使没有营地，也有可能卷轴，可千万别错过喽。至于最重要的该怎么使用呢？首先调查卷轴来开启存档界面，选一个喜欢的栏位，并确认存档，接着稍微等待一下就可以了。调查键为使用键盘或摇杆操作时对应方向键的上，也可以在卷轴下利用黄鼠点击画面上卷轴中旋转中的卷轴。另外，哦，他叫莫莫莉亚，刚好没有讲。好，另外存档的时候会有女武神的祝福降临，暂时帮助我们驱赶回到在旁边的怪物。所以逃命期间能大范围使用卷轴，很贴心吧？如果不小心在冒险过程中失手死掉，我们就会自动在最后一次成长地方复活。不过死掉之前做过的事都会被当作没发生过，这点可是要千万注意，别伤好力也忘记存档，到时候不小心摔到悬崖里可亏大喽。没问题，我这人最爱存档。
多时间，这里发现有两个可疑的木桶呢。根据我这精灵之诀，里面可藏帮助我们冒险的好东西。到底是什么东西呢？哼，补给品，补给品啊！平常在后面左上方角色头像旁边有条绿色的东西，那就是我们血条。过段完全看不到就死掉了。当血条检查到一定程度后，变成红色来提醒我们该找补给品哦。补给品的种类五花八门，像苹果、烤鸡、鸡腿、烤鸡就是拿来恢复血条的。它的斧头的形状则是暂时增加攻击力。二煞土的物资都是很实用的哦，请大家收下吧。不过呢，有个叫精灵之力的东西要特别介绍一下，那可是得到就能显著增加战力的好东西。在血条下方有个空白的地方，那里显示着我们得到了多少阴影之力。阴影之力同时间最多可以得到三个，也就是火力被提升整整三个档次。怎么会是来自瓦尔哈那个阴影的力量呢？不过有些怪物的攻击会把阴影之力打喷，不但要重新回收，回收的阴影之力还会减少。得到阴影之力后，除了攻击力以外，连攻击范围都会跟着变大，挥起武器的帅气度也大大提升。根本就无法想象没有他的日子该怎么过啊！所以集满阴影之力去喷掉怨念可是很深的，千万务必一定要一定绝对要小心啊！根据我精灵直觉，木桶正沉睡着一个阴影之力，就赶紧打破木桶，好好感受一下威力提升吧！可以，酷，我，是吧？他们怎么样？前面上面对不会飞的人来说高度是有点勉强的，刚好不知谁摆了木箱在这里，就赶紧推到山壁前作为跳台吧。接近木箱往前移动就能开始推动箱子的，赶紧来试试吧。这个木箱有地形挡着，不用担心推错方向，一路往前推到底没关系，但以后可就难说咯，推之前要小心哦。没问题，像洛克人一样，就是有什么装备可以拿吗？这是特殊装备。哎、欸，看看，赌场的时候好像有点那个。K 是那个，就是把它召唤出去吧。波莫利亚吧 ，K 没关系啊。我就把它召唤出去，波莫利亚召唤出去。耶耶！我要等它有那个，它现在状态是没办法再飞出去攻击了，因为它有一个白色、蓝色、蓝色的光，好、哦、像这样就可以再飞一次了。那、啊、是不是猫女啊？真的？刚刚动画有看到，开头动画的时候，还是他的祖先。ディアウルフ社。今度は本物だな。欸、日本配音也感觉比较那个、欸。哎，このチビ誰だ？誰がチビだよ？展示したやつのことだよ。ワイ、とっくに準備できてるぜ。欸、我们先玩日本配音好不好？私も院長。みんな、やられるなよ！大丈夫。没有事的。现在，哎，等一下，我不能跳了，我饿了，
メーカー隊トライアングルディフェンサー、好帅哦。我靠，这什么？妖美大师！哎哎哎！逃げ出すってどういうことだよ？気をつけろ、あそこ！これは百人中ランタロス。ダントロスはむやみに人を追わないのに、どうして。なあリーダー、本当にあいつとやるのかい。あっち、みんな気をつけろ。乐视的暴风好强大，根本就没办法好好靠近吧。等等，男主乐视身上制造一点破绽才行。啊，用我们之前练习的那一招。真的假的？我那个我们还没有实证过了说。没问题的啦，你要相信我。圣守者托莫利亚大人要上啊爽登场啦。好好好，你说了算。那等等就照我之前练习的那样，我负责引导方向，帮你找到空隙，然后就用你取的那个毛毛毛。毛毛闪耀空翔步了，这个是会结合高速滑翔和五色泥粉，在瞬间制造出爆炸性的剧烈闪光，理论上可以让大部分目标晕眩的烧焦。你要记得我们这道必杀技的名称啊！我叫他冲出去嘛，来跟着我念一次：毛毛闪耀空翔步。那个我们先解决每天问题了。好啊 ，Let's go！ 按下战火按钮来释放毛毛闪耀空翔步吧。我要冲进去，我刚有成功过。换那个日本配音，中文配音。
刚刚是听，这样有点不太好。没关系，我们先听一下中文吧。语气切换，语音切换中文。好，这是我觉得会打的。要重来了。好，我们先跳过。中文人，大家听一下吧。这不就找到鹿狼群了吗？这下子来真的。哎，这个小不点，你谁呀？谁是小不点啊？谁搭腔就是谁了。华英，早就准备好了。人家也准备好了。小伙子们，可别过了。贝卡队，三角阵型防守。行。先用那，这次第一次游网，我们先用这个。啊，这边快转了，快转的时候，等一下忽略了。还好这边可以直接切换。好，我们这边先快转一下，我们直接把它打挂。来了。有没有配音啊？没事吧？我不知道这个结果算不算有事，我们可是干了不得了的事。这要是白羽伸手者没错吧？虽然看起来好像有些不同。的确是白羽伸手者兰图勒斯没错。刚才他突然出现的时候就已经浑身是伤了。我们竟然对白羽伸手者刀剑相向，这也没办法。他突然冲出说法，我们是为了自保。都是为沙头的守护者，竟然有那么需要互相战斗。没想到，是谁在说话？是你吗？南头的十一族？怎么样，妈妈？等等，我在听。怎么样？兰图勒斯说了什么？他说不是什么好消息。对了，百年说他说，百年说他说，他希望你们送他最后一程的。也不知道发生什么事，但直到刚才为止，他一直很生气，很生气，生气到想把一切都摧毁。所以守护神的兰图勒斯才会撞得浑身是伤，导致鹿狼群被赶出缠脚树，并准备开始袭击恶长。是吗？大概是。白羽伸手者狂暴，我长这么大从没听说过。话说回来，小毛虫有点听懂兰图勒斯说些什么，也似乎他是听得懂，但我能感觉他从内心发出的情绪波动和那些起伏，都是他想告诉我们的信息。该不会那个小不点对他做了什么？
别乱说，人家只在森林里面就……也是，我们等一下再创造。如果这是白羽伸出手的希望，那么……王爷，先别急，等我伸出手的灵魂，安息吧。此去。白鹰，这种事情再怎么样，也该是我这队长的责任。你那一刀下去，就真的把身……我刚没按呢。咦，贝肯说什么？我说，这种事情再怎么样，也该是我这队长的责任。难道该告诉长老说，我们杀死二少主的盟友白羽伸手者，是因为部下专断独行吗？你当然不是那么没义气的。算了，这次也回俱乐部报告这件事，我再想想该怎么跟长老说。想那么多干嘛？我一人做事一人当，就直接跟回去跟长老说，白羽伸手走是我杀了就好了，这也不算是说谎吧？看要是掉在广场抽鞭子还是怎么样都可以，我可没那么难过。是不是什么话？你只想让他受少受苦才动手，到现在手还在抖，成什么英雄？老大你也别气，说白了，我们三个都有份。那王英不出手，王英不出手，放着蓝图乐是他呢，那他也自己也不会自己好。我可以出声告诉大家蓝图乐是最后留下的信息。莫莉亚说的话多少能够帮助。喂，大家都是好兄弟，你在城墙想一个人扛责任，我就先扁你。知道了。哼，留下那头知道我就惨了。偷跑。真真啊，所以到头来老大最怕的还是熊普啊，这家伙揍你哦。好了好了，这次真要靠小猫虫说好话了，长老最疼他了，应该没问题吧？死奥胖，你也叫我小猫虫，再让我听到一次，我就跟长老说蓝图乐斯是一个人杀的。哼，我这叫骨架大好呗。然后还一张老人脸，明明年纪也没比瓦英大。信不信我一脚踩扁你这小猫虫？这个叫做先老起来放。看十年后谁比较老，随便怎样都好了。接下来就是一个小不点的算账时间了。消失了。咦？为什么会长猫耳朵的红发小子呢？靠，这样都能倒的哟！谁叫我们口水多，人跑了。所以现在怎么办？那就把人给找回来吗？在树海里就我们几个找一个小不点啊，麻烦呢。我觉得那小不点会是入侵者吗？这也很难说。我觉得他不是坏人哦，又是一所谓的精灵预感吗？不行吗？好好，你都没完没了。把医生说成狂话一定是大问题，然后一个冒死鬼。哼哼哼哼哼。阿胖，我需要生命之水。那我和贝卡先回去报告，王毅和小毛虫一起慢慢爬，没问题吧？他们生命之水应该是9吧？什么爬？没问题啦。哎，你们哦，待会见。贝卡老大他们先走了，我们快回去吧。这边的树林盘根错节的，小弟没办法了。还要找你操心，这条路常常走，早就习惯了。但是要走得很麻烦嘛，看我又飞得多方便。还真是方便了、那么小只，担心别被飞鸟给叼走了。别以为体型大就安全，没准远处有蓝图乐斯虎视眈眈的，准备把你叼回去给他的幼会当食物。有剩那点吗？羽毛，蓝图乐斯之羽，强有锋锋利的羽毛，增加王爷跳跃动作。Jump！点啊，现在已经差不多了，我们先进下个地图吧。这集应该有40分钟。有了。好了，我们这集到这里结束喽。
那千万没到换到千万没到换到我们要捏脸换到玩家就在一周最消息。那谢谢大家会喜欢这次新的游戏《生命之歌绿洛》，那也顺便支持风雷做更好的作品，让我们慢慢期待《生命之歌一》跟二的那个语音可以赶快出来，因为我真的蛮期待语音的。然后刚才有些地方好像没有语音哎，所以可能不是每个地方都有语音的。不过日文配音真的比较喜欢，就是我个人比较喜欢日文配音啊，很不好意思。对，那中文配音也不是不好，也是很有气氛，都配得非常好，非常好。OK， 那我们这次游戏游玩，我们先用配音下去游玩。OK， 好，那这次到这结束喽，那谢谢大家收看喽，谢谢，拜拜。